咱这世间这智慧啊，一切行动拢未方便。但是咱去到世界啊，只愈智慧，智慧愈开显，愈智慧成就愈大，啊，一定啊，互你愈清楚，未互你老翻颠，啊，未互你老翻颠，未互你老人痴呆症。啊，因为咱去啊有无量的智慧，无量的辩才，达行互你无量。所以这个无量的寿命，甲无量的功名啊，这样就是标代表一切一切啊。这最大的数字啊。是不可算，不可算啊！所以，底下的不可算、不可算的数字内底啊，伊都有真多啊，讲这不可算的代志。可以讲智慧，智慧不可算的哦啊，光明不可算的哦。刚才这个不可说了，我看讲几个八种，在这《华严经》内底，伊就是这个佛啊，现佛的时阵啊，大行都不可说，也就是相当的受记，哈、啊，这可比讲几行啊，给大家听啊。咱这佛啊，皮肤的发心不可算，啊，皮肤的分心嘛不可算，庄严无量不可算，往之十方不可算，周行国土不可算，观察众生不可算，清净众生不可算，调伏众生不可算，啊，讲不完的不可算啊。有力诸方不可说，永命精进不可说，住宅心变不可说，所有思维不可说，所有大愿不可说，所有境界不可说，一切通达不可说，心业清净不可说，意业清净不可说，意业清净不可说，心界清净不可说，妙地清净不可说，啊，妙慧清净不可说。了诸实相不可说，断诸疑惑不可说，出离生死不可说，超生正位不可说，心清三昧不可说。所以咱去到世界，真正就是大行不可说。所以啊，这个寿命跟光明啊，咱讲光明遍照十方啊，盖世空间，寿命。无量无边，光明无量无边，寿命无量无边，寿命无量无边啊！表示时间，一切世界离不开空间跟时间。所以讲，这空间跟时间啊，就听我代表一切。所以，空间跟时间不可说，空间跟时间啊，阿坚基无量无边，就是一切。无量无边，但是一切无量无边，所以都叫念过啊。这是简单功能三行，拢总有几啊百行讲未完啦。无时间，他一一念给大家听啦。所以，因为这两行都代表一切，所以咱去到极乐世界啊，百行都拢无量的。